小彩汉拳打海豹的吉利银河E8来了，之前发布的预售价188,800，我大胆猜测一下，这台车应该起售价低配在165,800左右起。现在新能源车有多卷？你对比两年前40万级的新能源车型的性能跟产品力，跟现在的10多万块钱这台吉利银河E8差不多。你按照去年23年的一个新能源车价格产品类来讲的话，30万级别的车跟现在的10多万块钱车差不多。现在发布上市的很多新能源车，800伏的电气架构，外加超充，外加更好的智能，卷来卷去，无非就是看谁的用料更好。你再加上之前8155芯片很火的时候，现在已经被8295的芯片所取代，简直就跟当年的手机3倍呱呱换代的时候一样，真吓人呢，兄弟们。但是卷到今年2024年，其实已经有80%的新能源产品已经陆续发布了。这一代的产品全新出来的车型，其实它后期的一个保值率也好，稳定性也好，其实差不多已经到头了。但是兄弟们，你现在看到的一些个车型，比如说啊，20多万你能买到的极氪007啊，或者是马上要公布价格的小米SU7，还有之前去年发布的智界 S7，这些个车的产品力也特别的硬，简直就是硬刚两年前100万级的新能源车。他们的未来销量好不好，我不多加评判，但是你一定要记住，像这种10多万级别的吉利银河E8上市之后，卷的是谁？你以为是新车吗？其实对于汉和海豹来讲，它有基础的消费群体，它的订单量基本上不会发生太大的变化。现在是什么？怕你去入手同等价位预算的二手新能源。你两年前指导价40万的，你如果说以现在来讲，你以3折到4折的二手车行情去入手的话，宝贝儿，别买停产的。另外要小心每个月销量不足2000-3000台的这些新能源车，在懂车帝排行榜上你看到遥遥领先的销量，也能看到一些个让你疲惫不堪的车型，很可能停产的车型特别危险，它只要停产就容易成为废铁。还有之前产品力不咋地的那些个半成品或者废铁，买二手新能源车的时候一定要小心，毕竟它两年前价格高高在上，但是现在宝贝儿，它跟半成品它跟废铁有什么区别？不要把现在10几万的800伏电气架构的全新一代的新能源车型对比之前的那些个卖的贵的40-50万的这些个烂眼的新能源车。你相当于你如果说买了一台两年前指导价40-50万的车，对比于电子产品来讲，明明4G 手机上市了，你回头还去花大几百块钱去买二手的小灵通吗？你信号都没了，你买它干啥？同意的点赞。买车多对比，如果不是刚需，兄弟们，2024年我感觉还会卷下去。